我是中华民国跨世纪油画研究会的理事长。因为我是乡下小孩，所以我很喜欢大自然周遭的风景啊，还有自己的生活上的感受，我都会把它画进我的画里。艺术这一条路一路走来，其实是很漫长的一条路，凭借的就是自己的一股热爱热忱。当时候并没有接触到所谓的油画，但是在参加社团了之后，觉得油画好像跟我自己的个性喜欢的倾向比较接近，所以后来我就积极的在这一方面在学习。画画是要不断的成长，不断的进步。然后每一次画完，我就会问我这一幅画是不是有创意，要有自己的风格，自己的想法。上天给我的这个天赋，我也希望说能够借此好好的把它发挥出来。跨世纪油画研究会从1999年跨越，因为我们就是要用这种跨越的精神还有创新的精神来作为我们画会的宗旨。展览其实对一个艺术家来说啊，就是展示自己的作品，把自己的想法表现出来，那也希望能够借着这些作品可以引导很多的这个观众能够去思考，用这样的一种方式能够疗愈人心，有这样的作用也是尽自己的一份社会的力量，能够让我们这个画会还有民间人士能够得到一个舒压疏解。从内心出发，你喜欢的这一条路，不管碰到任何的困难阻挠，你就是要坚持下去，这是成为一个艺术家不可缺少的。另外要对自己的作品有技巧的磨练，还有要不断的实验，实验也是让自己能够与时俱进跟整个时代的脉动可以结合，不用操之过急因为你只要努力坚持，最后一定会达到成功的彼岸。